我建议有良心的学者，在明天的公投审议委员会，凭着你的良心处理这个问题。台湾公民社以及中华学术文教基金会都不是民进党。今天这个会不是民进党的会，虽然有一位田委员是民进党籍的，在座的民进党籍的很少，谢列志还是国民党呢。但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要请他去访问，去当客座教授，他不去，所以他是台湾党的。所以看到我们台湾公民社的这一批这个青年知识分子啊，能够结合啊，台湾公民社是以台湾为祖国的一批青年组织，大家都可以加入。那么，我希望各位，如果这个 A 法啊不交公投，如果马英九政府啊硬着头皮啊，非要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签订这个一个方法，我们就认定他是卖国的政府，我们要做最坏的打算的。谢谢。好，谢谢我们陈振声陈老师陈理事长。那是不是在场还有哪一位先进我们请罗荣光和牧师罗理事长。我听说那个如果把签了以后，中国的劳工跑来台湾哈，每一个职业中国都跑来，我们不是说在台湾失业，连中国的劳工中国人才都来台湾，在本地我们就碰到一个这个竞争哈，这个竞争是不是很可怕？我刚才好像比较没有谈到这方面，谢谢。好，那因为时间跟场地的关系哈，那我们就是还有两位，那我们就是至少我们一位 Lady First， 我们请那个我们台湾人民法律秘书长黄秘书长发言。请问一下，明天那个这个要讨论这个 X 法是不是会就是要公投还是公投，是在哪个地方？我们觉得我们的这个基层的民众至少我们了解我们可以去不抗议是加注他们一点力量除了学者以外，我觉得应该要发布这个地方在哪里那我们有团体或是有公投们这些团体，而且我们的人民都会很生气想要去抗议。我觉得要付诸这些人民出来讲，这样子是不是可以了解？好，谢谢。那我们是不是请我们台上几位贵宾很简短的做个回应跟小结？谢教授、谢校长，是不是请你这边先？我不晓得在哪里。不是，我就说整体的刚刚几个问题的简短的一个结论。这是在哪里？地都是他在。来，那个劳工啊，中国那个他是这样，看的 ECFA 它是一个架构，他现在什么都没有，就是也不知道了啊。但是到最后啊。一定会有涉及到劳工的流动的问题的，今摆还未啦，今摆他开始会谈到，因为那个马英九讲我到时候绝对不会都讲一大堆，所以第一年不会有，但是慢慢将来会有，所以我想是大概开始卖啦，因为一块伊普通是讲商品啊，但是到尾如发展的钱伊就要求安尼啊。所以这是以后伊唔知几年到要来唔知影，但到尾一定行到这个地步了。在哪里？是在哪里开？开会啊，在中调开会。开会是中选会的。是不是会相信？这是不是？据说是开会可能在中选会。中选会在那个什么内政部？内政部那个地方。内政部哪里？在中选会开。关税。关税。有关于这个ECFA 法的公投案那么由于这个公投符合公投法第2条第2项的所谓重大政策，也就是ECFA 法签订以后不公投这个重大政策的物权。
而且也是一种立法原则的创制，所以它符合公投法第2条第2项的规定。所以当时的确有公审会的委员跟这个学者呢，他发言认为说这个ECFA 呢是租税，所以不能够进行公投。那么这个是只要是内行人呢一看就知道这个是一个错误，因为这个公投法第2条第2项，他讲说租税、投资跟预算不能够公投呢，这是因为这种事项呢可能借由人民公投来减轻人民的负担，例如减税或是增加政府的投资那么所以不能够公投。那么这种是指针对个别的租税案，就是刚才陈老师所讲的那些租税的增减案，这种个别针对租税的。那至于说ECFA这种全面性、普遍性只是涉及关税，关税只是ECFA一小部分而已那么就说由于它涉及到关税、租税，所以不能公投呢它显然是不合法律上的根据。我举一个例子呢澎湖要设赌场，我们也说要公投嘛那么地方性的公投跟中央性的公投，只要涉及租税都不能公投。那么澎湖的赌场也涉及租税，也涉及投资，但是它都可以公投。所以为什么在中央的ECFA就不能公投？所以它逻辑上显然就不对。所以陈老师所讲的的确是青壁露理。谢谢。好，吴老师，我们要不要简单提问？以上。好，我先您再这个机会。刚才的这个我们聆听我们几位教授他们这个讲的，都很有价值那么同时呢，也是很有见地。那么这个，我刚才讲过这个，英国呢，它是要加入欧盟的时候呢，也经过公投。那么这个为什么呢？因为我们 ECFA 虽然是一个框框他现在讲是一个框框，他说内容不知道。那这内容不知道，怎么要签呢？这签这个内容不知道，那么这个也是很奇怪你既然内容不知道，那为什么要签什么东西？是不是？你这个将来就是说这个老子讲的就是说。你现在呢，因为中间有空间，所以才可以填的。老子是这样讲的，因为你现在就好像一个深谷一样，深谷为什么深谷呢？深谷就是什么东西都可以放进去所以才可以运作那现在我们是一个框框，那里面这个空的话，那你现在什么东西都可以进来，那么这个我们未来就不晓得我们的命运不晓得怎么样，所以这一点就是说，我觉得呢，现在可能是一个陷阱还是什么东西，我不知道。那么，所以这个是非常危险的事情。我们法律家最重要的，我们在欧洲受这个法律教育的时候，他就给我们讲，这老师就讲，他说。法律最重要的是有一个项目，你们一定要记住，就是空白支票绝对不能签，因为空白支票签下去，你等于命给人家，所以我觉得这个它是一个框框，所以一个框框就是它有一点，这个德文叫做 blanket 就是空白就是它空白，那么这个空白呢是非常重要。你现在签了一个空白支票给人家，我看呢，他要跟你签100亿，写100亿，你也都要认了，因为你空白支票。所以我是这个，因为受过专业的法律训练我总是怕说空白东西怎么签呢？我不晓得什么内容，所以这个问题呢，我觉得。刚才几位教授都讲的非常没有错，我是很在意这个地方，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法律教育也许错了，我不知道但是呢，我觉得这一点是大家可能要注意的。谢谢各位谢谢谢校长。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
谢大家的这个与会。那今天其实陆续有一些媒体朋友来哈，有一家电子媒体，还有我们那个数位独立媒体，这是可以播到全世界去的哈，这是可以播到网络上。那刚刚我还看到苹果日报跟联合报的记者，也希望我们的声音哦，可以透过媒体发声出去。那这边手上有吴荣义董事长他的著作是台湾跟中国的经贸关系的回顾跟展望。那待会可以来前面索取，不够的我们刚刚有请到吴董事长，他说我们可以跟台湾智库来索取。好，非常谢谢大家今天拨空来，因为其实来的人数比我们想象中的多了很多，非常谢谢大家的关心，我们再一起来监督这个 ECFA， 谢谢，多谢大家，多谢，谢谢。